在一个温馨的小厨房里，住着各种食材小精灵，有小麦精灵、排骨精灵、萝卜精灵、红枣精灵和甘草精灵。一天，他们聚在一起，决定要合作做出一道美味又健康的汤。小麦精灵第一个行动起来，他找来100克自己的伙伴，跳进清水里，舒舒服服地泡了1个小时澡，然后精神抖擞地沥干水分，准备大显身手。这时，排骨精灵带着250克同伴跳进热水里，洗了个热水澡，去除身上的杂质后，干干净净地捞了出来。萝卜精灵也不甘示弱，他麻利地削掉自己身上的皮，切成了整齐的小块。时刻的他看起来十分可爱。红枣精灵和15克甘草精灵也快速冲了个澡，准备加入这场美食大作战。所有的食材精灵都准备好了，他们一起跳进煮锅这个大舞台。8碗水像欢快的小音符一样也加入进来，大火一烧，水开始咕噜咕噜地沸腾起来，就像一场热闹的音乐会。随后，他们把火调小，开始慢慢的炖煮，仿佛在进行一场安静而又美妙的舞蹈。40分钟过去了，整个厨房都弥漫着浓郁的香气。最后，盐精灵跳了进来，为这道汤增添了恰到好处的味道。一碗宽中行气、化重质、下气生津、清热化痰的麦枣甘草萝卜汤就大功告成啦！喝上一口，暖暖的，仿佛所有的疲惫都消失了。这道汤不仅美味，还充满了各种食材精灵们的爱与合作呢。